今天老板到了一点货啊，我们来看看他到了什么东西，看一看，看一看。明天很多。有一个大海碗，刚刚买的，哪里不能看一下细节？看一下细节，这个碗就特别特别在内外的画风会有变化。大公鸡，这个是个是个什么燕子还是鸭之类的啊？反正这挺少见的纹饰，这种叫芝麻点典型的一个咸丰的东西啊。外面就是那种红地的啊，这非常少见。有可能是铜制早期的啊，铜制款，我个人觉得有可能是在铜制时期后人给他盖了一个章，有可能啊，有可能。嗯，你看咸丰的一个碗，但后来铜制时期盖了一个章，所以这个对挺有意思的，挺特殊的一个。这个是一个卷缸，卷缸外面是刀马人的人物，里面是金玉满堂，这个主要还是器型比较好，器型不错。老板有一堆客人啊，都是他们熟悉的朋友到这来挑挑东西，也正好他到了几样东西。这个大海碗30公分吧，可能有30公分，31.5，31.5。然后这个缸是晚清的，这两个我觉得还可以啊。我都给你们弄一下，这是银的吗？这个是银雕花的，这个还可以啊。嗯，这怎么盖？里面的套，一个套环。啊，这样盖，这是老外搞的。我们来举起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它本来应该是一种。最早在明代流行的一个东西啊，钧尺，在明晚期流行的一个钧尺，属于那种宗教那种祭祀用品的里面的器型啊，其档次还是可以的。这个它这个口是就是这样，它还老外给它做了一些银饰，这个银饰其实蛮精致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还是蛮细的，这个工在上面，然后有一个顶，这样插上去，既然描金啊。这个东西其实很简单嘛，就乾隆的东西嘛。这个东西没什么可说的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16000。不过这个整体搭配还是有意思的啊，看你是不是中意这种搭配风格啊，中西合璧的搭配风格。民国的鞋，这个还可以，造型还可以，是一个堆螭龙的，堆螭龙堆蝙蝠的一个鞋，民国红地花卉的一个螭龙鞋。有点小残缺，龙身上有点小残缺，总体还是对造型还是可以的，这个造型还是挺漂亮的，刚拆的啊，无意中在地下找的一个拆开来，随处是宝贝，这个底下有款的啊，这个底下款看一下是什么款，大清乾隆年制的寄托款，民国的，这个还可以，还行，这个 看中了 就可以放这里，一个光绪的金玉满堂人物的卷缸。一个大海碗啊，咸丰同志的大海碗，一个道光的清中的一个有点带无双补人物的这种小瓶子啊，有点像玉壶春的小瓶，道光的，这个买的多，看一看就知道，有点小飞皮啊，这个就不需要多看了，就看人物看彩头就知道，就这四个。